就是关于同性恋这个问题啊，就是说你比方说那个大家现在都是异性恋，那现在呢比如在西方国家已经有同性恋了，那我们呢是为了一种追时髦追时尚，它可能并不是真正的爱，而是一种就是觉得哎这个挺时尚的，所以他搞这个同性恋。就原来我一直有这样的想法，然后后来我就说，自从那个我们家女儿真正是和点点这样相处了以后呢，而且我认识了就是很多这方面的孩子，我觉得就把我以前的看法确实是改变了。家长反正无外乎这两种态度，一种是觉得你这小孩闹着玩呢，根本不会当真，然后一种就是觉得你小孩不学好，总之就会把你摆在一个小孩子还不能对自己的选择负起责任的那种位置上来看。然后所以我就觉得要慢慢来吧，要先建立信任关系，先能比较平等的对话交流，然后才可以谈到比较敏感的问题。我们女儿现在特别那个制造节计较啊，捡计较。没有，她这不还啊，不是，我现在跟你说的最主要的事儿啊，张月熙，昨天我跟你点点探讨你课程，关于你说你课程特别难，难咱也要好好学，知道吗？我给他写邮件，你收到我邮件、啊？而且呢，你英语那么棒，应该没有问题的。点点说应该没有问题，你肯定能学好，啊。所以其实有的时候会遇到很多人，比如说遇到同龄人，他会说啊，好羡慕你有个这么好的妈。然后我心里问他，你也不知道他有多作。但是有的时候遇到了这样的，这段可以掐掉。然后有的家长呢，遇到这样的妈就说啊，好羡慕你有这样的一个孩子。然后其实对这孩子还不错。没有了，那我也不知道这个孩子，我是费尽心思把他培养成这样。要学会怎么和父母沟通，这个很重要。那这个沟通的方式不对的话，我觉得出柜这个是一个，就是从起头就已经错了。既然你把他带到这世界上，你就要接纳他的一切。况且这个事情不是错的，他没有错，你也没有错，他只是一个客观存在的一个现象。我希望父母都能用自己博大的爱来接纳孩子的一切。你发微博吗？我还觉得挺冷静的，我就跟只问了，只跟他说了一句，我说，你选择了这条路，我说你会不会知道这条路很不好走了，你要做好心理准备。然后我回去以后，我就躺床上的自己一个人在那默默的一直流眼泪，我就一直在想，这么多年他怎么走过来，他这么他自己一个人。背着这么沉重的包袱，想想很心痛啊，很心疼他吧。你现在都笑我变成老腐女，跟我孩子一样，我觉得很亲切。亲爱的妈妈，休息你辛苦啦。经常我陪那些同志们拉拉门来的情侣，我都算不清跟多少情侣在这条路上拍过照片了。他坦然接受儿子是同性恋的事实，并支持儿子面向社会出柜，由此成为中国第一个公开支持同性恋儿子的母亲。现如今他写博客、开热线、发起同性恋亲友会，成为许多同性恋者的吴妈妈及其家人的知心大姐。1-3-5每个晚上是2个小时，有电话进来我就用心的回答，没有电话的时候
我也不会说干坐着，就抓紧时间把这些电脑的这些事情做好。喂，那你说的你的男朋友准备结婚了是吧？然后你就很苦恼，能做多少做多少，尽你所能，尽量的在当地慢慢的团结，发现带动一些当地的同志父母，帮助当地的出柜同志能够得到家庭的接纳。